凶猛大鱼肉不柴，越凶越好吃。千亿星般身价高，越红就越贵呀。在家蒸鱼，如何做到鱼肉鲜嫩无腥味？那是因为啊，您少了这一步。谁知盘中餐带您走进琼海石斑鱼，透着鲜。追根溯源看产地，量化试验辨真伪。谁知盘中餐，让您吃得明白又心安。今天我们要说的是一种鱼，它很特别，估计你已经看到了啊。这是好大的一块鱼啊，我端一下都费劲儿。发现它的鱼皮特别的厚，觉得得有1厘米这么厚。另外呢，这个鱼肉哇非常洁白，晶莹剔透的，看起来很漂亮，摸起来呢还很油润。您肯定想问啊，为什么今天就放这么一段鱼啊，不放一整条鱼呢？跟您这么说吧，可真不是我们抠门不给您看整鱼，实在是这鱼太大了。这个鱼啊叫做龙胆石斑鱼，那整鱼能有多大呢？我觉得我这个双臂伸开啊1米多那是肯定没问题的。一说到这儿，估计您肯定开始关心价格了，这么大的鱼得多少钱呢？确实挺贵的，据说呢一条龙胆石斑鱼呢能卖到1000多元，接近2000。那这么贵的鱼到底有什么特殊之处？它的味道又会如何呢？更重要的是啊，在疫情期间这么大个的鱼在销售上会不会受到影响呢？今天我们就派出探寻小分队来到海南省琼海市，去会会这些大鱼们。琼海，海南省东部沿海的一座城市，慢节奏的生活里仍有千年渔港旁的勤劳忙碌。探寻小分队这次就来到这里，探寻有关石斑鱼的秘密。可是记者刚来到鱼塘，就遇到了一个大麻烦，这到底是怎么了？大哥，今天这不是有捕鱼吗？没有啊。没有了？对啊。我打听到的是今天有捕鱼的呀。没有，不知道哦。龙胆石斑鱼喜欢生活在池底，没有人捕鱼就看不见鱼。可是原本计划好的捕鱼活动怎么就突然取消了呢？今天不卖了。不卖了？对。为什么不卖了？就这个我不太清楚，要问老板才知道。不卖鱼就不捕鱼，订单取消了，老板也不在，探寻小分队还能在哪儿找到龙胆石斑鱼呢？我们现在来到的是附近一家水产物流的转运中心，听说这里今天会有一批龙胆往外发车。这附近的养殖户为什么说不捕鱼就不捕鱼，说不卖鱼就不卖鱼了呢？我们进去找找答案。虽然没看见捕鱼，物流公司的这笔新订单却让我们成功找到了龙胆石斑鱼。哇，我们今天可算是见到这个龙胆石斑鱼了，你看看它多大呀，还在蹦跶，快看，比我的手臂还要长。龙胆石斑鱼是石斑鱼中的巨无霸，它不仅体型大，而且头大嘴大，它的身上布满斑点，鱼鳍鱼尾的斑点更加清晰，整体看上去实在是有点丑，还有点凶。鱼是见着了，但记者还是没搞明白，这鱼为什么说不捕就不捕了呢？它就嫌那个价格太低了。原来价格低就是养殖户不捕鱼不卖鱼的重要原因。受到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餐厅开不了门，市场对于龙胆石斑鱼的需求量变小，鱼的价格就一降再降了。今年价格不好，今年才卖30几块，去年卖了40多块啊，所以差了10块钱呢。对，价格落差太大，怪不得养殖户们现在宁愿花着成本养鱼，也不愿低价赔本卖鱼。可龙胆石斑鱼一旦过了最佳销售期，就不担心以后会卖不出去吗？不会不会，继续养。继续养，那大概能养多久？2-3年没问题。龙胆石斑鱼的生长周期长，销售周期也长，所以福大哥并不着急卖。
一般来说，龙胆石斑鱼养个两三年，长到二三十斤左右，就可以大量上市了。如果让龙胆石斑鱼再长几年，它又能长到多大呢？哇，这也太大了吧！大哥，这些鱼有多重啊？我们有分开的。像这些的话是100到150斤，这个水池的话是150到300斤。150斤到300斤的大鱼现在就在这个池子里躺着呢。哎，大哥，他们长这么大是不是得很多很多年？像这个大鱼的话大概是5到6年。生长速度快是龙胆石斑鱼的特点之一，5、6年的大鱼就能长到将近1米长。这鱼这么大，味道怎么样呢？那鱼这么大，肉不会柴吗？不柴，越大越好吃，越大越好吃。要想揭秘为什么龙胆石斑鱼鱼大不柴，福大哥说，还是要来他的鱼塘里，才能看清龙胆石斑鱼的真面目。可是，大哥怎么突然敲起了塑料勺呢？敲起来，那个鱼就来吃那个料嘛。啊，就是敲这个，就把鱼叫过来了。啊，叫过来。可是他们是鱼啊，也不是宠物狗什么的，能听您话吗？我看啊，我们好多年都是这样喂的啊，这样敲起来它就来吃了，它习惯了。哦，那如果是我敲的话，它听话吗？你敲，你试一下喽。我试一下喽。啊。敲的还行啊，敲重一点。我敲的太轻了。啊，敲重一点。这个为什么我得敲重啊？他们听不见吗？难道？对，我从来敲的很重，你敲的声音小，它怕它不过来。哦，就是他们能听出来是您敲的还是我敲的。对对。那我敲重一点试试看啊。没想到敲勺子这看上去简单的事情，其实还有小讲究。哎，真的过来了，真的过来了。来了。看见了吗？有一条。啊，看见没？别看这龙胆石斑鱼看上去乖巧，但福大哥却说它有两副面孔。它不仅凶，力气很大的，很难捞的。很难捞的。对。那您能捞上来吗？哇，可以捞，你肯定捞不上来。我捞不上来。对。那我一会儿试试。和福大哥确认了捞鱼的安全性后，记者打算一试。果然，1斤鱼3斤力，30-40斤的龙胆石斑鱼力气确实大，记者差点就被拉下水了。可记者捞不上来，福大哥就能捞上来吗？你小心点啊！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太好了，捞到了！我们的龙胆石斑终于不负众望，捞到了！大哥，你真厉害！我们抓了习惯了，这个鱼不止肉好吃，那个鱼越大，这个鱼皮就越厚，胶质就越多。胶质就是那种粘嘴的口感，是吧？对对对，好像那个甲鱼那个皮一样的。看着龙胆石斑鱼扑腾的样子，力气和脾气确实够大的，但要说这凶，记者可不买账了。大哥说，这凶猛的还在后面呢。要证明龙胆石斑鱼凶猛，可两人为什么挑起了扁担？这扁担里装的又是什么呢？又是鱼？这鱼看上去可一点都不凶猛。喂龙胆吃的。啊，喂给龙胆吃的。对。那这个和龙胆的肉质有什么关系啊？你吃一条这个要多久？1分钟2分钟。龙胆就2秒钟就吃完了。您说龙胆2秒钟就吃掉了？对，你看那个龙胆凶不凶？所以您的意思是它越凶猛越好吃？对，越凶越好吃。你不信我喂给你看。好大一条。哇，真的是非常迅速，这么大一条鱼，大口一张一下就吃掉了，也说不清是1秒还是2秒，真的是非常的凶猛。再来啊。龙胆石斑鱼捕食起来确实十分迅速凶猛，它们习惯突袭眼前的猎物再一口吞掉，
没有浪费这张大嘴带来的先天优势。可是龙胆石斑鱼是肉食性鱼类，要是饿了肚子，有可能会攻击同类，胃不好，这池子里的鱼还有可能会互相残杀，这可怎么办呢？我300多条鱼，三天喂一次，一次就喂300多斤啊，所以说就是喂准这3个3，他们就吃饱了。对对对，当地多年的养殖经验让龙胆石斑鱼既能保持天性，又不会互相伤害带来麻烦。但说到底，这凶猛和肉质到底有什么关系呢？它运动量大，它边吃饭边运动。一边吃饭一边运动的凶猛龙胆石斑鱼，因为运动量大，所以即使个头大，肉也不会柴。龙胆石斑鱼不仅鱼大不柴，而且因为鱼大，所以鱼皮厚。鱼皮厚就意味着它含有丰富的胶质，口感味道都十分出色。那今天捞上来的这条30多斤的鱼到底该怎么吃呢？要想知道怎么吃，还是当地名厨更有发言权。这大厨也不是空着手来的，一手拿着菜刀，另一只手拿着的这是一根牛角。他拿牛角来做什么呢？因为这个鱼太凶猛了，所以我们要用牛角把它消晕，我们才好杀。这么大一条鱼可不是谁都能杀的，不仅杀鱼的人得是专业的，分解鱼的工具也有好多种。这个部位啊是胶质挺厚的，我们就拿这一块来做那个沙窝鱼头。鱼背这一块是肉质比较厚，所以我们拿来做炒生炒鱼片。鱼腩这一块脂肪含量很多的。每个部位对应不同的烹饪方式，吃的是讲究。鱼头可以煲汤做砂锅，鱼背生炒出鲜甜的滋味，鱼腩焗用蒸汽锁住水分，弹牙爽口。可餐厅购置一整条鱼不同，市场上摊主们把一整条龙胆石斑鱼分成一块块的销售，每斤的价格大概在40-50元左右。这个是龙胆石斑，当地老百姓想吃这口的时候，去市场上花个几-10元就能尝鲜，十分的方便划算。40斤的龙胆石斑鱼要上1000元，在琼海当地还有一种石斑鱼仅仅5斤就需要上1000元，它就是东星斑。但是在给东星斑喂食的福大哥看上去就好像没那么轻松了。要不要鱼啊？买鱼啊，鱼都长大了。看样子福大哥确实是遇到了麻烦。鱼卖不出去，遇到这个疫情呢，上面的酒店也没有开，都没有人来抓鱼，鱼都长大了。东星斑全身布满了像星星一样的斑点，因而被称作星斑。这通体的红色是红东星斑最显眼的特征。东星斑的肉质洁白细腻，口感好，所以价格相对昂贵，因此它也多被消费于高级的海鲜餐厅。以前都是1斤以上就卖了，现在也就长大了，2斤多了，3斤了。同样是因为价格高，东星斑在1斤多重时比较好卖，可是现在连1斤多的鱼也卖得少了，大鱼卖不出去占着鱼池，小鱼就没地方养，东星斑变成了压塘鱼，这一塘最少就是上万元。不仅如此，东星斑长大后养殖密度也变大了，影响了东星斑的生长环境和品质，这样的问题该怎么解决呢？分池把大小不一的东星斑分开养，既降低了养殖密度，又保证了东星斑的品质。但是要抓住水里的鱼可没那么容易。我怎么去哪儿鱼就跑开了？福大哥，这鱼可真的是不好抓。来，我拿给这个抓鱼的网给你抓。有这网灯你不草说。记者十分不服气，立即和东星斑展开了新一轮的较量。怎么有工具还这么难？
多少？一斤多两斤。那这个在市场上大概能卖多少钱？140多。那我想着五斤的鱼怎么也卖不上1000块钱吧？卖呀、啊。卖。啊。为什么？4-5斤多是贵啊。所以说4-5斤是最贵的。这是最贵啊。东星斑为什么这么贵？傅大哥说，东星斑的价格高，重要原因之一就是因为它金贵难养。东星斑容易得烂身病，因此对于水质的要求非常高，养起来可要花不少成本。我们还有正氧机，24小时的循环水。哦，这个是24小时循环的水。对对对，在这里啊，24小时的。对对对对，我看到特别多这个出水口在不停在循环。对对对，这个。哦，您看啊，就确实，这个水看上去就特别清澈，好像是比那个养龙胆的那个水清澈很多。对对，我们这个水排出去还可以养其他的鱼。所以说，这个东星斑对于这个水质的要求是非常高的。对呀、啊。咱们的这个水是从哪里引过来的呢？大海嘛，对面是大海嘛。依海而建的工厂化渔场利用了海南四面环海的地理优势，让海水养殖变得更加便利。24小时的循环水也让这些东星斑生活得更加舒适。东星斑金贵难养，还体现在喂食上，养殖户们因此啊操了不少的心。喂料还不简单啊，我就这么往下倒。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行不行。啊，怎么了？这样你倒下去就会咸下去了。嗯，咸下去东西斑就不吃的，水又脏，沉下去它就不吃了。对对对，我喂给你看，它是越坏你就喂多一点。作为海底的小公主，东星斑为什么就不吃沉底的食物呢？我们的东星斑它的嘴巴它是平的，好像我们的鲤鱼它的嘴巴是向下的，它一般就不游在底下吃的。原来是东星斑的长相决定了它吃食的习性。东星斑习惯吃漂浮在水面或者水中层的食物，因此只能采取少量多次的喂法，让饲料沉底之前就被吃掉。福大哥养殖场中100多个鱼池，每天都要喂食，一个人要想在一天内喂饱所有的鱼，就得花上10个小时。这么金贵的东星斑，要是因为销路不畅而拥挤地生活在一个池子里，那它可就不干了。所以分池就显得格外重要，这不仅能够帮助缓解暂时的销售压力，还能够保证东星斑的健康和品质。分好池以后，记者能找到这千元星斑吗？现在这个池子里啊，就都是5斤左右的大鱼了。我们的千元东星斑马上就要露出它的庐山真面目，我现在来捞一条。这条鱼够不够大？能不能卖上1000块？没有，没有，不够大吗？到底哪条鱼能够卖上1000块钱？哎，福大哥怎么带着记者刷起了池子呢？说好来找千元东星斑，没想到来这当粉刷匠了。大哥，千元东星斑和这个有什么关系啊？以前我们是用这个微色，现在是改了用蓝色。啊，就是灰池子和蓝池子。对，它们有什么区别吗？蓝色的养那个东星斑就红快一点。那红的东星斑更好吗？红越红就越贵呀。原来千元东星斑还有一个标签，那就是红，而且红色的东星斑竟然和这蓝池子有关系。我们以前在海里捕鱼，越深水的鱼越红，浅水的就不红。东星斑是怕太阳晒的，我们带这个红是防晒的。东星斑不仅要住蓝房子，还需要防晒。这蓝池子和棚顶真的跟东星斑的颜色有关吗？东星斑是生活在这个大海的底层比较深的海里，它是比较安静的环境的，这个阳光照射到我们的工厂化那个石水里，是会影响鱼的这个生长的。在工厂化这个倒这个水泥石的时候，就是一直都模仿大海这个刺激它这个鱼的生长。没想到这金贵难养的东星斑还十分的敏感。东星斑根据周围环境色和光照的变化来改变自身的颜色，所以这蓝池子和遮阳棚也是让东星斑除了味道好之外颜值更高的两大法宝。这回我们要找的千元星斑总该露面了吧。哇，最后还是靠大哥给我们找到这条又大又红的千元星斑，太滑了。
眼下各行各业都在有序地进行复工复产，琼海市石斑鱼的销售情况同步向好，福大哥的订单也渐渐多了起来。大鱼出不去，小鱼进不来，曾经是疫情期间福大哥面临的大难题，也是很多石斑鱼养殖户面临的问题。通过给鱼分家和控制鱼体重的方法，把滞销的东星斑损失降到了最少。相信随着疫情的不断好转，这些品质好、味道鲜的东星斑会逐渐走上大家的餐桌。东星斑啊，肉质的特点就一个字儿，那就是鲜。如何在烹饪过程中把鱼本来的鲜味最大程度的保留呢？这个问题我们交给何大厨吧。要想保留鱼的鲜味，最好的办法就是什么呢？清蒸。清蒸看似比较容易，却是能保留营养一种烹调方法，而且呢，简约可是不简单哟。先要把它的鱼鳞去掉，然后呢，把它的鱼鳃啊也要掏干净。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所有的海鱼，在这鱼腹内看底下有一层这个膜。特别腥的，一定要把这层膜去掉。没有焦边，腹部有弹性，证明是很新鲜的。平时蒸鱼啊，不管咱们放多少葱多少姜，总感觉啊还是有一股股的腥味儿，去不干净。为什么呢？那是因为啊您少了这一步，您底下先给它洗个热水澡。我们要把这一层腥的粘液去掉，70-80度的水来把它烫一下，然后我们要进行刮啊，这个鱼的腥味就会减少很多啊。垫着两根葱呢，中间有热空气流动，可以使我们的这个鱼呢上下成熟是一致的。把姜码在鱼身上去腥的。想把鱼蒸得鲜美而不老，重点啊在什么呢？俩字儿，厨师的生命，火候。一定要开大火，锅底下啊还别忘了要加点醋，气足，这样能保证最快时间内把鱼蒸熟的同时还能够去腥，时间是10分钟。接下来的这个步骤啊很关键，还需要画龙点睛的一笔，碗汁儿。3克的盐，3克的鸡精，2克的胡椒粉，白糖5克，料酒放2勺，蒸鱼豉油6勺，生抽5勺。今天啊我可是把看家的秘方都告诉您了。嘿，咱们闻闻啊，现在香味儿已经飘出来了。好了，10分钟已经到了，可以把这个鱼出锅了。要想香味儿啊达到最大的释放，就得听听油花声音。浇汁儿的时候呢，不要浇在鱼身上啊。香菜放在上面，这就齐活了。这道鲜美的清蒸鱼大功告成。石斑鱼味道鲜美，低脂肪，高蛋白，特别适合给老人孩子吃。海南的一丰海运养出了品质好、鲜味足的石斑鱼。随着疫情减退，复工复产的好消息不断传来，优质农产品也会加快生产和供应，我们的餐桌依旧会丰盈繁盛。如果您也有关于餐桌或者是农产品方面的问题，欢迎您和我们积极互动。好了，今天的《谁是盘中餐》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